眼睛这么大，这金枪鱼的眼睛我朋友给的，那我也做一个。走，哎，我朋友给我吃的。今天赚大了，这是金枪鱼眼睛，金枪鱼号称鱼中的劳斯莱斯。这个赚大了！哎，这个熟肉没人摘，这东西熟了就掉地下了。你们肯定不知道这是啥，在我们北方这个叫土香蕉。北方的香蕉就是好吃。老板剃的也太干净了，现在弄点鱼吃。走，老板还有不要鱼头啊？别了，上次给的不够吃。给了，谢谢。这个鱼的肉多，下次再弄点。老板，吃饭了，肉都卖完了。哎呀，这么辣！你干啥？我回去给你做个美味。给老板看看什么叫美味。辣椒这样吃才香。花生还是大的好吃。老板，花生会咬了。来，我给你补补。谢谢。养生鱼，最好东西。胃口胃口挂，根本不加菜。Hands up， 胃口胃口挂，根本不加菜。Hands up。还是这个香，下次多拿两个。哎，老板，又在杀章鱼啊！哎，老板，这章鱼蛋。这比章鱼腿好吃多了。你咋又来了？忙着呢。这个咬不动，给老板拿回去。